杨茂秀。早安。早晨遇到人要说早安，那是礼貌。有一天，我遇见一个小孩，我说早安，他说 Good morning。哦，原来他是美国小孩。有一天，我遇见一个小孩，我说早安，他说 Good morning。哦，原来他是个德国人。有一天，我遇见一个小孩，我说早安，他说我还有什么事？哦，原来他是日本小孩。有一天，我遇见一个小孩，我说早安，他说 Bonjour。哦，原来他是法国小孩。有一天，我遇见一个小孩，我说早安，他说太阳都晒屁股了，还在早安、午安啦。哦，她是我姐姐，你猜她是哪一国人？发神经。我妈妈昨天发神经，她穿了一件上衣，绿色的，她照镜子，她在屋子里走来走去，整个屋子充满绿色的落叶，而这是四季如春的台湾。你说，我妈妈是不是很神经？不得已，我也只好拿一块大花布围出一条裙子。我也在屋子里走来走去，两个人一起发神经，比一个人发神经好得多了。没有别人。阿婆会教你怎么腌梅子，舅舅会教你怎么抓青竹丝，妈妈会教你2顿饭中间能做些什么事。可是没有别人能告诉你怎么去感受，因为你的感受是你的感受。整个大千世界，没有别的人像你那样子感知你的感受。我爸爸打鼾。我爸爸打鼾是降落伞飘摇下来，快到地，呼一声，又上去了。我爸爸打鼾是冬天的汽车的发动，走动了，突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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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冲几声，又停止了。我爸爸打鼾，大家都知道，告诉他，他就是不肯承认。录音给他听，他说没听过，绝不是。我自己的声音还没听过吗？你们真是胡闹！一点点，一点点种子，一点点泥土，一点点愿望，一点点这个那个，一点点阳光，一点点雨水，一点点等待，然后一朵小花。